公司领导递给了下属一把手枪，但却要求他射击面前的机器人。下属不太理解，可还是选择了照做。下一秒，机器人迅速进入警备状态。领导劝下属最好乖乖照做，可当下属扔掉手枪后，机器人却并没有识别到扔枪的动作，警告倒计时仍旧在运行。意识到不妙的工作人员急忙拆除机械面板，被威胁的男人这才慌了神。为了避免被机器识别，男人只能向身边的同事寻求帮助，可他却像个烫手山芋一样被推搡出人群。倒计时结束，机器人的机枪手臂开始疯狂扫射，等工作人员拽掉机械面板的电源，男人早已被打成了筛子，一条人命就这样活生生被断送。公司老板非常生气，但气的却是他的几千万因此打了水漂。原来城市里犯罪率居高不下，签约运作警察团队的科技公司为了节约成本提高效率，特意制造出了一个不用吃饭不用睡觉，可以24小时到岗的机械警察，但没想到仅仅在测试阶段就出了人命。就在老板大发雷霆